啊，都过咱最接了哦。我咧想啊，即使娶得到食榴莲，等，你莫乱讲啊！等人想到是食榴莲咧，我咧讲啊，这是咱人新加坡的滨海艺术中心，也是咱人的地标啦。上特别的地方就是这两粒榴莲壳啊！内面有啊，除了大间的音乐厅啊，还有剧院啊，有时啊，真侪少年家拿这道表演，让人看免费的。哎，拜啊！我是那边表演哦，你来十八万嘞。啊，对了，厝边头尾一家大小，我听都拢带出来哦。对，好像你讲那边有表演是咪哦？啊，有通食，有通啉的无？上需要。有本地的食，搁有外国食，你想得到的爱食什么，拢内面皆有。行。哇，你热嘞！哎呀，天生是较热淡薄啦。哎，按照垃圾桶里头啊。喂，你莫开玩笑，莫乱讲啊！我跟你讲啊，哈。哦，咱做人爱有公民意识，这是公德心，你晓无？哦，知啦，跟你开玩笑的。什么开玩笑？我咧讲，咱人特不是讲什么优雅社会，优雅社会，所以公民意识咱听落爱清楚，知唔知？你讲啊，欢喜过人啊？啊，对啊，欢喜过人，唔知哪吼？最近就是讲什么公民意识，公民意识，我觉得你应该去听下子。好啊，哦，应该。我带你去内面，内面有本书摊，行，我两个。大家好，白雪雪，你咧？杰哥，你好势无？啊，这个乌白卡安尼严重，发生什么代志？哎呀，莫讲啊，讲了结心啊，楼顶啊，三更半夜啊，紧紧讲讲，紧紧讲讲，我爱困一直讲。讲到我袂当困啊，困无够就变到安尼款咯。哎呦，白居士你知无？这个一路来啊，对啥子敏感诶？连只猫啊，经过伊厝门口口啊，伊都听会到啊。哎呦，伊可能唔知影咩？昨暝十点半到明仔七点，就袂使吵着人，爱碎碎声，这个是公德心。哦，我阿妹嘛是好市民诶，伊嘛是人通甲我讲过。哎，白居士，哈，昨暝你吵，你困会落啊？啊，就困袂落，我当初。看到门窗啊，倒落去就困咯。你知影哪无？因为我最近哦接真侪摆摊来做咧，诶，米时吼，当初较有时间做出来功课啊，啊，了就梳过卡啦，诶，切过。原来是你。哎呦，白翠雪，你肯做唔是办法，来做死家己啊。你叫你阿妈找一个工作，较侪钱的，你不是免安尼艰苦吗？我嘛免安尼艰苦，对不？哎呀，袂使啦，我阿咪袂使换工的，伊的头家哦，真正快伊会去呢。阿你妈咪，你去倒下手，阿你变啦。袂使，我有时间就要去做 body medicure。Patricia， 你的厝有一个啊，但你踮伫厝内，永远无代志做。你叫佮你倒骹手，我的妈的啊！哎呀，伊完全袂晓做出来功课的啦。你是袂晓做，伊是卖做，袂晓会使学的吗？对，我妈咪讲的对。安迪咪咪啊，你这阵真有闲哦，你马上去煮饭、洗衫、梳头壳啊。OK 啊，有啥物问题，敲我妈咪。啥来了？敲我弟弟。喂。奇怪奇怪，真奇怪！最近这个阿王唔知咧卖什么物件，直直叫我新妇去甲伊斗个代理。我听到爱去伊厝，吉普吉普甲伊使。阿王啊！哎，我来看你了。哎呀，变啦变啦！哎，门无锁门无锁。OK OK。哎呦，阿王啊！你是安怎倒落无事哈？男女授受不亲啊！哇，你的手安尼一个红点啊！你是不是得迄骨痛淤血热症？等伊，袂怪阿公讲伊的骨头痛。你啊，我都知呀，嘿，我起来解无。阿哥，我跟你讲哦，伊文哦都是在水那边滋生的，为着爱消灭伊人咧。你厝的花盆的水吼，爱倒掉。迄花缸的水，爱记得吼，两日换一摆。好 ，Yes, Mom。对我来，对我来。你看，
面盆甲水桶的水爱倒啥，过后咧爱变过来放。阁有德国的空，啊是无用咧就爱探好势，啊无雨水会入去哈。做好了。阁有，阁有啊。啊是阿王就买表徛红毛厝，你会记得吼，伫个厝顶的排水管放个杀虫剂，卖很一文滋生。到时唔知道有解做电器啊无？有吼。那恁可有饮料无啊？无啦，我那个要送你去罗棍厝。变啦，我看见罗棍了。罗棍讲，我是食过最海鲜敏感。唔是电器？好彩唔是啊。我看恁人哦，两个哦，真专业嘞。啊，阿无等者顺便哦，去我哥的台了哦，甲我清理一下会使无啊？啊，为着哦，回报恁人哦，恁人这个礼拜啊去台了隆重会的，敢敢去哦？啊，我的新妇哦，之后才等我等去吃，才冷了哈，我等了哈。好，不要紧，伊无用啊，你有用。啊，过来啊。好啦好啦，互你一个礼拜会的人得。Yes sir。哇，真的是有你有朋友。这打了，这也塞手了，这也塞手了。今天阿哥没什么打嘞，啊，你淡薄淡薄淡薄，学起来较水淡薄哈。Patricia 咪咪，哎呦，喂妈咪，你好啊。哇，你两个都在修啥？感情安尼好啊？是啊，我跟我妈的感情真真好。哎呦，看得出，看得出。咪咪啊，这是我家己做牛奶粿，上好的酱。我们都好意思啦。来来来。哎呦，这什么来的？哎呦，这个咩？没见我的。什么来的？哎呦，原来是二棍啊！二棍啊！白空，哎，哎呦，这把衰了啦！哎呦，地壳呀，不切得啊！你哎呦，这个衰了！哎呀，小姑姑，这是你啊？哎呦，你无良心嘛！你这个人之前啊，三更半夜来吵我，结果你拿地壳来告我，啊，你是变怎啊？哎呀，这小姑姑娘也无创到你头，还是你要小心啦。哎，是啦是啦，到老炮哦是真正无公德心的，有跩人啊用个 tissue paper 啊跳江啊，对楼顶啊刮到楼卡落来。啊，真恶心哦。嗯，有啊，大家绝对袂使放家己的物件伫走廊围墙。对哦，我跟你讲啊，安尼会造成哦人的生命危险啊。有啊，那是政府人吼寄俾你警告你吼，你讲卖修缮咧，有可能会着我讲2000块啊。嗯，这是我阿咪跟我讲的。喂，不落啊。放到真正微盆啊！哎，万一要伊夹落来啊，跌到来头会死的嘞！你叫伊行落来。对。我已经恶了。哎呦哎呦，你怎么？我吹掉，我吹掉，我吹掉！哎呦，我小姑姑吹掉了哇！等等等等，这的确是你啊！对对对，真巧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哎呦哎哎哎哎哎！结果安怎？安怎？什么大事？什么大事？哎，咪咪啊咪咪啊！哈，你真有闲是无？有闲啦，安怎？爱去 shopping 还是去做 medical？ 不是，咱最近都连去一个的 blog， 去一个真正拍戏的厝边，叫将伊隆重的去捧起落来啊！行行行，哎，等等，我无闲啦，我爱去学位小酷酷啦。哎，等你等你，你平常时对你新妇安尼恶，哇，人讲恶人无道吼，是真的嘞。我袂恶啦，我把路给补给补，哎，给补 ，OK OK， 哎，你去台湾睡吼，不能去不能去不能走，行行行，哎呦，去给补伊厝。哎呦 ，sorry， 我无时间了，拜拜拜拜。哎呀！小叮当袂使叮当了，我嘛袂使叮当。就像你的厝嘞！今日啊，我就是为着啊，爱甲厝边头尾改色啊，在走廊摆放杂物啊，会带来的问题。但是我赶时间嘞，2分钟呀，真紧嘞！你看啊，
啊是你爱放鞋架，袂使放安尼大个，爱放起起安尼细个。佫有啊，这个走廊的宽度啊，爱至少啊保持在1.2米。OK， 我甲你量一下啊。你看你的60cm 尔。对我袂使过。你看这个救护人员啊，甲使用轮椅的人士啊，需要至少1.2米的宽度啊，才使顺利的通行。啊是啊，无啊，啊你看哦，就会造成真侪问题，甲不便。小叮当，你去做工啦，我留落来甲你倒搬。变啦变啦变啦，我转来先家己做啦。哎，不要紧啦，我能是好会出片。你去做工，好，我能上岗你。好，来，你搬这个 ，OK， 搬这个啊 ，OK。哇，你放这刀不好啦。放这刀。小叮当，安怎你过来这刀？我唔是讲去做工啦，因为这阵是7月国代嘛，我爱去做元宵的助理。安怎你背你外送的背包咧？哦，嘿嘿嘿，里面隆重是贺元宵食的物件。原来是安尼款，安尼款讲你有时间哦，你即阵哦就搬这个物件，好 ，OK？ 啊，阿莲啊，我能去食物件。OK，Thank you， 阿哥爸爸哟。即阵搬啊。拜拜，阿哥爸爸哟，我爱食萝莉包啊。好，过来食什么？都袂记袂，吃那个。OK， 好，食叉骨条。